其实跟你假扮情侣这天，我特别开心。唐薇薇，你明明也脸红过，辛苦了，不是吗？可是我们不能一直说谎吧，假的毕竟还是假的。那如果有人愿意说谎一辈子呢？ 不管你以后的人生是什么样，我都想陪你一起经历。唐薇薇，从高一时，我每年的生日愿望都只有一个，就是希望以后能成为那个陪你跨越千山万水，你相信这就是爱情的人。你去答应我。